选情加温，现在连模仿节目都来参与咖。马总统日前下乡到了宜兰，关心了农损的灾情。不过呢，总统到了葱田，闻枯黄的葱，直说很香，被旁边的农民小吐槽，成为了模仿节目搞笑的桥段。鉴于我们这个马英九总统呢，他到了这个宜兰的时候呢，因为他到这个我们的农夫他们的田里面呢，拔了一段葱了出来，说：“哎呀，好香啊！”烂葱还好香，烂葱。马英九总统视察宜兰葱田，成了模仿秀话题。我知道你是在讽刺我呢，你就说我演技不好嘛呢，就是跟小马哥一样，闻到葱烂葱，然后觉得说好香的演技一样烂，没有关系呢。我现在就要 angry 人呢。如果不懂，请秦琼用台腔来教教你，他一定会说三星葱真的很相似的。敲人的 A 股他，秦琼用台腔，万岁万岁，万万岁。节目跟异想天开，觉得马总统这轻抚葱的动作其实意有所指。他就是把那个腐烂的葱啊，一直闻一直闻，说很香，还不停的把它吃进去吃进去。我觉得他好奇怪。哎，如果我现在亲他的话，我就变成轻抚葱了，人家就以为我是蓝色的哎。毕竟泡水葱夸香，难怪大家觉得违背常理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出问题的应该是幕僚。因为到底是谁拿这把葱，明明看到是一把烂葱，还把这个葱拿给马英九？他闻很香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然后他闻得很香，说，然后农民又说啊，这明明就是烂葱，不香啊。那为什么呢？沟通有问题，沟通有问题。所以他们需要一个非常好的翻译，没有人，我们就用翻译机。这叫泡水的枯黄葱说好香，不管马总统当时想法如何，模仿节目搞笑，大家轻松一下。整天新闻综合报道。